国小同学，我知道。国小同学哦，很久没见，真的很久没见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哎，连我们外人都知道很久没见啊，这还有什么好说？对不对？我知道，小学同学，而是很久没见了。哇，是民族国小，民族国小同班，我知道。好久不见，你好吗？可以直接爆料了，对，没有他，没有他。最近他问他顺，最近顺不顺利？姓谢吧，我们以前超好的，我知道，超好，这么好啊？应该是哇，你们这么好啊，我都不知道哎。不是姓三吧？好像感觉不出来。三三姓谢，答对。谢三，谢三什么？谢三。好久。上翔啊，上翔，上翔，好，谢上翔，上翔，五湖安才上翔。谢三翔，这我真的记得，我记得谢三翔，记得他，真的记得，记得这样。我们是小学，我小同班同学，很多，好像两年同班啊，四年，一二年级，一二年五六年级，一二五六，一二五六年级，我真的记得。毕业有在联络，有在联络。那我记得他是因为他是班上最高的，不是不是不是，哎，不是你吗？不是不是。高国伟，国伟，国伟，上翔，对对对，好，好朋友啊，烂透了，烂透了，对呀，真的是，那我们太久，那十几年没有联络。谢上翔这边他有一个疑问，到现在还有这个疑问。彭于晏从小是一个小胖子，对对，而且长得还不帅，却拍了很多广告，真的。喂，你想问这个？大家都很有这个疑惑，我说开同学会都会聊这个话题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们真的不能理解为什么？但我也可以啊。国小的时候，听说他很喜欢唱一首歌，叫什么歌？要分享。他很喜欢上台。每次那个班导师说我们来表演个才艺，他上台就会唱这首歌，就唱分享吧，唱了两三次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我只记得我小学常常被老师、班导师叫去跑步，就可以唱一下，有没有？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，至今我仍深深感动。好友如同一扇窗，能让世界不同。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，至今我仍深深感动。好友如同一扇窗，能让世界开阔。你是被唱几摆？有没有唱过？我不知道。哎呦，陈勇有没有好朋友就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但有时候这种很多年的老朋友变壮很多，哎，觉得 OK 啊，对啊，现在没压力变小嘛，没事，然后无事一身轻嘛。那再来看看压力很大的东西，毕业纪念册。你逗你逗，马老师，你要跟马老师联络在哪？彭于晏在。哎，你是艺名呐、啊？我是换了名字。彭于晏换了名字，但姓彭这里。哎呦，天哪！而且那时候拍照的时候还要梳中分，因为那时候郭富城那时候很流行，很流行中。各位各位，这个一般都总理遗照才有拍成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全体确定，总理好。好像刚选上总理了，哦，这个是哎，上面还有你们的笔记本，哎呀，还留住，希望你能跟我一样，长得无与伦比，但什么叫长得无与？虽然你长得无与伦比，但也是无可救药的，天生丽质的，我不知道怎么说你是我的知己好友。哎呦，放下啊啊！对呀，你看，要来参加同学会，真的，好，我们好久没联络。